洗衣機去水位倒流，了解原因與快速解決方法。洗衣機是家中常用的家電之一，但當洗衣機去水位倒流時，這不僅會影響洗滌效果，還可能導致其他故障問題。了解去水位倒流的原因並取適當的解決方法，對於保持洗衣機的正常運作至關重要。洗衣機去水位倒流的常見原因：排水管安裝不當。如果排水管高度不合適，未正確固定，可能導致水位倒流。排水管堵塞，排水管內部的異物或污垢堆積，會影響水流方向，導致倒流問題。排水泵故障，排水泵損壞或運行不正常，可能無法有效排出水，導致水倒流。排水管安裝不當是最常見的問題之一，尤其是當排水管高度過低或彎曲過度時，會影響水的正常排出。檢查排水管的安裝情況，確保其固定在正確的位置，這對於防止去水位倒流至關重要。解決洗衣機去水位倒流的方法：調整排水管，確保排水管的高度和角度正確，避免水倒流回洗衣機內部。清理排水管，定期檢查並清理排水管內的污垢和異物，確保水流暢通無阻。檢查排水泵，如發現排水泵故障，應及時更換或修理，確保其正常運行。通過調整和清理排水管，大多數去水位倒流的問題都能得到有效解決。如果問題依然存在，則需要檢查排水泵的狀態，確保其能夠正常工作。日常維護建議：定期檢查排水系統，定期檢查洗衣機的排水管和排水泵，避免因長期使用導致的堵塞或損壞。保持清潔，定期清潔洗衣機內部，防止異物進入排水系統，減少倒流風險。合理使用，避免過度使用洗衣機，並根據洗衣機的容量適量放入衣物，防止過載運行。保持洗衣機的正常運作需要良好的日常維護，這樣可以避免許多潛在的問題，如去水位倒流。如果發現問題難以解決，請及時尋求專業技術人員的幫助。結論與維修快的服務：無論你遇到的是洗衣機去水位倒流、跳切、無法脫水、漏水問題，還是其他任何類型的故障，維修快都能提供針對性的解決方案，確保你的洗衣機能夠迅速恢復至最佳狀態。我們的專業技術團隊具備豐富的維修經驗，能夠有效解決各類品牌和型號的洗衣機問題。維修快的服務遍佈港九新界，配合特快上門維修服務，深受用戶信賴和好評。無論你身在何處，我們都能快速響應，為你提供最便捷的維修服務。如需幫助，請致電316-37725或 WhatsApp 65882541，了解更多信息或訪問維修快網站 https://3w.mothrborders.com。通過這篇維修指南，希望你能更好地了解洗衣機的常見問題及解決方法。面對任何維修需求，維修快都是你可信賴的選擇。我們致力於提供高品質、快速響應的服務，幫助你的洗衣機保持最佳性能。